118，都这一份番茄牛腩啊！这里头可全是牛肉，还给他送到家，这还贵？都这几个蛋，凭啥嘞？中了啊！你鸡蛋里头挑骨头。中！你等着，看我100块钱做的番茄牛腩是啥样嘞？老板，搁100块钱牛腩。好嘞。103。走，再买点西红柿都中了。小远把西红柿烫一下啊，把皮儿再去一下。走。哥，这西红柿剪个皮真麻烦呀！那要是直接用番茄酱代替的话，多方便。番茄牛腩作为鲁菜中的经典，它的灵魂啊，必须选用优质且新鲜的番茄熬制汤汁，风味才更加完美。先把牛肉焯一下。来上开水，先炖它50分钟。香，再来调个味儿，再炖15分钟。下入另一半西红柿，收一下汁儿都中了。瞅瞅，看我100多块钱的番茄牛腩有多少牛肉？我来拌个饭。这肉疙瘩真带劲啊！哈哈，兄弟们，能拿这样的一份番茄牛腩，得卖多少钱一份？